白城。江雨霏霏江草齐，六朝如梦鸟空啼。无情最是台城流，依旧烟笼十里堤。这是唐朝韦庄的《台城》。金陵图，韦庄诗。更一回回唐朝街，玉雕寄梦鸟空啼。吾将最喜丹香留，依旧烟笼十里堤。台城就是宫城，六朝时代的台城就在今天南京的玄武湖畔。江雨霏霏江草齐，六朝如梦鸟空啼。长江畔的雨静静地下着，岸边的草被洗得一片青绿。在这里建都的六朝繁华像梦一般地过去了，如今只能空自听到鸟鸣而已。无情最是台城流，依旧烟笼十里堤。四周所有的景物经历了年代的盛衰，一切如旧，而宫城的杨柳在沧桑中依然茂密如故，静静地伫立在烟雨迷蒙的长堤。花开花落，日升月沉，这些大自然的变化都静静地遵循着一定的规律在运行着，而人间万事的起伏消长也都随着这些大的变化在变化着。所以逝者会惯看秋月春风，古今多少事都付笑谈中秦妇吟，韦庄。中和癸卯春三月，洛阳城外花如雪，
东西南北路人绝，绿杨悄悄香尘灭。路旁忽见如花人，独向绿杨阴下歇。凤侧鸳栖鬓角霞，红攒黛脸眉心舌。借问女郎何处来，寒贫玉宇生闲夜。回头脸媚谢行人，丧乱飘沦何堪说。三年献贼留秦地，依稀记得秦中事。君能为妾解金鞍，妾亦与君停玉指。前年庚子腊月五，正壁金龙交鹦鹉。斜开鸾镜懒梳头，闲凭雕栏拥不语。忽看门外起红尘，已见街中雷金鼓。居人走出半仓皇，朝市归来上一物。是时西面官军入，拟向潼关为警急。结言伯也自相持，尽道贼军来未及。须臾嘱咐乘奔至，下马入门吃似醉。适逢子盖去蒙尘，已见白旗来匝地。扶迎携幼竞相呼，上屋圆墙不知次。南林走入北林藏，东林走向西林壁。北林诸妇闲相凑，户外奔腾如走兽。轰轰坤坤乾坤动，万马雷声从地涌。火蹦金星上九天，十二关街烟轰同。日轮西下寒光薄，上帝无言空默默。阴云晕气若重围，患者流星如血色。紫气潜随地作仪，妖光暗射台星彻。